我们现在来到了全联，然后很多东西都没有了。对呀，你看都空掉了。对啊，都空掉了。然后因为，电视上说，好像这2天开始有台风。今天是礼拜天的晚上8点多，我们来全联看一下，这边菜都没有了。鱼头想吃香蕉，然后全部都没有了。这个不行了，已经全部都没有了，空掉。然后这边面包也是全部空掉，全部都没有。这个是到10号的，这个到9号的，那拿10号的吧，10号的，拿这个就好了。买了芭乐，芋头最爱吃的这个芭乐。你苹果买了吗，妈妈？苹果呢？啊？苹果没有，你看。对啊，我去拿了2个芭乐。你买的苹果呀，芋头要吃啊。哦，那边菜也没有了，想买葱也没有了。是。本来呢想早点过来的，后来因为下午有点事了，又给芋头洗澡了，干嘛的？然后下午我也有点累，妈妈就是觉得有点不可思议。她前面说怎么台湾是这样子，我说对呀，每次刮台风前夕都是这样啊。什么啊？真的巧了，就巧了。哎呦，妈妈不知道。对啊，台湾就是这样啊。不买苹果好吧？啊，买苹果哈。那么多干嘛？买5个啊。那个呀，5个呀。5个69块啊。而且买卫生纸对。厚的多少钱？因为明天下大雨啊，可能蔬菜更不会送过来哦。厚的，这个是厚的。反正里面也有啊。再看一下菜，芋头再看一下菜啦。明天的菜没有了啦。没有的话，出去吃了。空，全部空。那边也空。菜也不好吃啊，空。我看明天雨量达到95%。玉米烧汤。对啊，烧汤。明天，然后我觉得这些蔬菜更不会送过来了。因为台湾的这个台风天就是这个样子，你终于见识到了，妈妈第一次见识。好了，台湾的台风前夕。什么？你拿什么？你拿蘑菇是吗？可以吃啊。129啊。那就拿这个好了。特价的应该103，没有特价应该不是很好吧？就拿这个。特价可能我等会拎。保质期要到了。从这边走。哪一个？没有啦，好多菜都被人家买走了，没有了。哇，牛奶也没多少了，哇！这个小房子没有中的了，只有这么小的，这个可以。好了，先买了再说了。藕啊，炒一炒。好啊。对呀。好了。对呀。藕呀，藕好吃啊。有啊，妈妈有给你买这个面啊，芋头。妈有给你买这个豚骨拉面啊。对啊，这个可以吃哈。我就带。你在看什么？鲑鱼啊。这土豆要熟透了吗？鲑鱼。那是鲑鱼啊。后来买土豆了，不能烧咖喱了。这什么？买那个这种派的这种。还有2个萝卜，萝卜可以烧汤的。土豆也没了，一个都没了。啊。萝卜可以烧汤。你烧汤等会马上鸡蛋也没了。鸡蛋没有啦，那土豆也一个也没啦。芋头，你看一盒鸡蛋都没有了。空，整个傻眼，只有皮蛋了。没了，全部空掉了。豆腐要啊，好，买了那个鸡翅啊。想买土豆没土豆，不然这个就是可以咖喱土豆鸡翅。整个真的空掉了耶，真的全部空掉了，真的。
哇塞，火锅的东西也空掉了，没了。还买卫生纸。我就买这个。哦，好啊，好。精打细算，哎，小家伙，走。外婆来。这个面可以炒了给吃的。我买了那个豚骨面的呀，我买了豚骨面的，不要了这个。你刚拿了？对，我刚拿豚骨面的。小豆豆。我喜欢吃这个，我觉得这个好好吃。这个米脆片，这个好好吃。你吃什么东西？给妈妈看，草莓的。是干的哦，冻干哦。对，因为我吃过，这不是很多水果加在一起。很多水果，对对对，你吃过。好的好的。妈妈知道。雪花饼，哎，我要吃这个，我上次买这个雪花饼，感觉好好吃。草莓店雪花饼。走。好，就这样，好了。外婆去找外婆啦。外婆在这，先排队。来了，找也找不到你们。好了来了，去找路上去。快点给我抢购！哎，那你就买这个吧，鲜葱苏打，好吧？这个益美的这个可以。这一样啊，这个包装不一样，这个是纸包装，这个是软的塑胶包装，这个比较便宜一点。这个你，好，你就买这个。一样啊。面啊，泡面也要没有了。买一袋就好了，放在家里面。买什么嘞？哎，芋头面也要没有了，面也要没有。快点看，要什么口味的？快点呢，明天更加没有了耶。就我买的那个牛肉的呢。好了，那就买这个酸菜牛肉面，这个好好吃。这我去年有带回去啊。可以的吗？这什么东东？面条。什么东西？面。关庙面，鸡蛋关庙面。不要太大。你要啊？这么大，你买那么大干嘛？干嘛？可能要去大的卖场看一下。大卖场应该有。不知道哎。买这个乐天的巧克力布雪蛋糕，看起来不错。好了，排队了，还要哦。奥利奥没买啊？奥利奥他不要了，家里还有。这个小的。我不要了，都不要了。没这个想要的。好了，不要了，好了，排队了，结账。好啊。好了，你说。好可怜哦，抢购，蔬菜没抢到，抢了点零食。感觉这边全联一个不够，还要再造一个全联，对吧？我们这边人真的越来越多了。看看这里面有没有抢的，看这里面还有什么。低头到 7-Eleven 去看一下。看看7-Eleven好抢。好了，又买了一些吃的东西。妈妈，台湾这个叫台风前的疯狂购物，对吧？今天第一次见识。高丽菜没了，高丽菜也没了，什么都没有。台风啊，你看现在台风有大起来一些了，妈妈对吧？大起来一些了哈，不晓得明天会怎样呢？看我的头发。对，明天起来看。看我头发变什么了？外婆头发变成怎样了？像菜花。他说像菜花是吧？哪呀？你很像一个花朵。像一个花朵。台风妈妈，这个叫丹纳斯啊，重创云嘉南呐。哎呦，这些居民真的损失很重哦。哎呦，百万渔船被台风摧毁哦，渔民坐地流泪。前面还有一个那个什么，人家果农种的那个什么文丹咯，什么全部都掉地下没用了，损失惨重。这个台风真的太恐怖了，好多人辛辛苦苦一辈子的家产全部都被台风刮掉了。哎呦，台湾这次真的是损失惨重。对呀，台南南部啦，嘉义啦，对吧？云林啊。哎呀，不得了！早上来看那个啦，就是那个澎湖啊，人家去旅游都滞留在那边了。
哎呀，昨天晚上跟妈妈去全联抢购，抢购蔬菜，然后好多东西都没有买到。妈妈是吧？然后今天晚上我们就简单煮了几个菜吃嘛。昨天晚上听这个新闻那今天其实我们桃园也没有停班停课。早上呢，我们还带芋头去安亲班上了半天然后呢，早上送他的时候呢，是有一点点的雨，不大，风也不是很大。然后到中午的时候就已经下得很大了，然后风也大起来了但是把它接回来之后嘛，然后下午的话呢，一直就还蛮大的，天暗暗的。但是妈妈，这个台风我们桃园也不是非常厉害桃园的台风不是很厉害，对吧？对啊，就不是很厉害嘛。然后大概前面到5点多的时候就停掉了。昨天晚上陪飘飘去抢购东西，超市里已经没什么东西了。我第一次在这边碰到那个台湾的台风了。对的。昨天是光讲台风要来了，还没有来，昨天还没有来，完全都没有没有。对啊，我们晚上呢就想到超市，我们门口的全联怎么想去看看。昨天晚上我们采购东西也没买到什么东西，今天晚上炒菜就没什么菜了，就冰箱里边一点菜就暂时对付一下吧的。对呀，对呀。但是今天其实一天我们这边其实雨势没有很大嘛，然后到5点多的时候，傍晚5点多的时候，其实已经停掉了，现在已经停掉了啦。对，我们这边他们这个巴德这个地方风雨不大，也没大雨，就那个雨一般的小雨吧。对对对，就是还好没有很紧张我跟你讲，其实每一次台风就是北部啦，就桃园这边就影响都不是很大的，主要就是南部。我记得上一次台风也是南部啦，高雄那很厉害。那这一次我看了，这次这个台风丹纳斯嘛，重创云嘉南，你新闻看了吗？对，它是靠南面那个地方。南面太夸张了，对不对？风力今天达到13级了，白天。很吓人哦！我电视里边看那些南部的那个房子居民的那个住户受灾很严重。很严重的，对呀，这个有一些人就是他们在睡觉了，在休息，然后这个房子就有点塌了，你看那个电线杆受伤，很粗的电线杆都倒下来，真的很吓人。还有那个庙也整个塌掉。对啊，那个庙怎么会塌掉的？哎呀，真的是。那个庙去靠河边。对对对，我有些很多地方那边很多地方受灾非常非常严重了。那要我看到一个果农种的那个文旦它树上面文旦还没成熟，他讲还有1个月到8月15准备采购了，就从树上掉下来了，还没成熟嘛。哎呀。那就没用了，损失惨重那就没用了。他到那个中秋节时候，就没有收入了，没收成了。真的蛮可惜的，农民的损失真的蛮大的。对，还看到那个就是嘉义布袋港，就是人家要去澎湖玩嘛，然后停了很多机车，还有汽车都受灾了，机车全部倒掉了。他现在就是保险公司会赔，那布袋港就是说保险公司会赔，可是可能没办法全部赔嘛，你自己也要承担。那个好像保险上面那个天灾的吧，好像不但赔的。他应该没有全赔的天灾，对不对？就个人承担也要蛮多的。反正这次我觉得南部这边南部的老百姓真的受灾蛮严重的。对啊，对吧？对，桃园市每次都还好啦，每一次就是来大台风这边好像就还好，对吧？影响不是特别的大，是不是？就我们还比较安全。你们桃园是风水宝地桃园它有个中央山脉吧，好像是这样子，可能会好一些，对不对？中央山脉保护了桃园这边的人。桃园北部嘛，对吧？我们这边呢没受到灾的，对吧？为那些南部受灾的居民祈祷，对，祝他们早日那个恢复家园吧，恢复正常，是吧？过上正常的人的生活。希望政府给力一点，对，希望政府给力一点，对吧？让老百姓早点安家落户，对吧？过上幸福的生活。是的，是的。反正你这次在台湾见识到了，我见识到了这个台风，虽然我们这边不大，但是台湾还是有很多地方也会，对吧？受到很大的影响，对不对？在电视上看了，哇，我们没有在那个实地观看，对吧？对，就是看那个电视嘛。对，就已经感受到这个威力了，太吓人，太吓人！大自然的威力很可怕。这个人是斗不过大自然，就人真的要敬畏自然，对。
对，所以要对保护自己。还好现在他因为17点30分，然后他已经离开陆地了，这个什么丹纳斯嘛，来得快，走得快。对，希望现在开始大家都平安，不要再有什么灾情传出来了哈。对，好吧，好，今天就台风的这件事情跟大家做一下分享啊，希望全台湾都平安，好不好？好吧，那今天影片呢就到这边了，好，我们下支影片再见，拜拜，拜拜，祝大家平安。